家好，我是 Lucy 可可XIIN。然后今天我的 vlog 内容呢，依然是搭乐高。因为疫情的原因，然后这段时间户外其实也没有什么地方可以去。然后现在已经是晚上了，所以就清一清我的乐高库存。今天这个 set 呢，我非常的喜欢，它是米奇的蒸汽船。然后它整个蒸汽船的外观，包括整个外包装，它都是黑白灰的系列，就非常的酷。然后一眼就看中了，就非常的喜欢。然后这个 set 是751个 pieces， 所以我今晚应该就可以把它搭完。所以我们就话不多说，然后开始搭吧。